双马尾，眼里有花花，乐子人，整个人红红的。胡桃，是你吗？胡桃，亲爱的，咱们画风可不一样哦。跑错片场了喂！原以为花火上车后，桑博科斯基，我要以偷走少女的新罪名逮捕你。啊？等等，诸位官大人，老桑博我虽魅力四射，但沾花惹草可不在我的业务范围内啊。小青龙，请用火。这恢复战绩点跟打火机有什么关系啊？开拓者什么都不知道哦，嘿嘿。而实际上，来，小花火儿，照着他的样子编，再多叫几声亲爱的。桑博，这哪是什么小灰毛啊！放开我，你个小野蛋！亲爱的，可否给老桑博来个3连？